起，霜雪不完悲与喜，飞花醉将断戈壁，秋处茅庐青色不可及，红湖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惧，破天际渐渐此刻谜题，起落困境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成功下意，年华一笑便是定西高歌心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云长心镌刻年轮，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整个京城都会知道，城里来了一位公子，面目俊秀，美如玉，气度非凡，若王孙。又是出墙扶弱，又是赈灾济，简直就是神仙转世嘛！哼，算怎么样了？我们在青州白家的那家叫洛泽坊的典当铺子啊，已经没了。梁掌柜，嗯，我是不是很败家？你这个败家呀，嗯，败得稍显逊色点儿。别说跟你的父亲比，就连你那个风流的哥哥你都比不上。当年你哥哥在花楼里潇洒一晚，就能省出两间铺子。嗯，不过大公子呢，是令家族蒙羞。而三公子此行呢，定能让家主赞不绝口啊！停停停停，看来我还得加把劲儿办，要不然这家主之位早晚还得是我的。这，殿下，快了。雷兄，叶姑娘，穆春风。天启城重逢，可还惊喜？这何止是惊喜，简直是惊吓呀！春风兄，怎没听萧瑟说你要来？啊，我呀，一听到萧瑟回到天启，我就想肯定能帮上什么忙。于是很快啊，我就一马当先，策马扬鞭，马不停蹄的就赶来了。怎么样，够不够义气？哎，那这么说，你大哥的病都好了，好的差不多了。那就好，那也不枉大师兄吧。他们的捕蛇神药给你们了。今日大宴，不想那些难过的事情。来日方长，有些债，他们总归是要还的。嗯，明白。萧瑟在上面等你呢，赶紧进去吧。来，请。青州云间城穆家三公子穆春风前来赴宴。萧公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穆春风，你怎么先跟他打招呼啊？明明是我们两个先认识的。哎，今日毕竟是萧公子宴请，自然要先跟主人家打招呼了。你也好呀，司空姑娘。话说，你怎么来了？那自然是我在离开秋水鱼城的时候，给他们留了手书，说是到时候在天启相聚。啊，对，多谢穆公子了。不必谢我。你知道的，我们穆家三种生意不做。哪三种生意啊？害人的生意不做，亏本的生意不做，以及太小的生意不做。你这生意够大，我愿意做，而且我家老头子没说不让做。看来你家大哥的病还没治好。胡说，纯粹是胡说啊！你们穆家不是北里首富吗？怎么还空着手来的？金钱这种世俗之物，六皇子还会缺吗？我自然是带来了更好的礼物。
来，里面请。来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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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